大家是感谢设备的。好，大家好，那我今天要稍微跟大家介绍一下那个 TensorFlow 啊 ，TensorFlow。那 TensorFlow 的第一个卖点啊，所以在 Meetup 上面我们有一个有列一个网址，就是我有一些 code 啊，在那个TJWEI， 然后 TFplay 啊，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先下载一下，好，先 Chrome 下来，然后我们这些 code 等下就可以不用手打，好，如果要跟的话可以不用手打。好，那我们先看一下，好，那 TensorFlow 它的第一个卖点，它有一个很大的卖点就是它的那个 TensorFlow， 好 ，TensorFlow， 那它可以做什么呢？啊，它可以把你的那个什么中间的过程把它记录下来，通常是比如说你在做机器学习训练的时候，它的准确度那些，啊，任何图表都可以的。其实它那个 API 是可以让你画任何图表，好，这个其实并不是特别吸引人，因为那个什么 Matplotlib 就可以画了嘛，我们需要这个东西。啊，另外一个可以画1米，可以帮你把图画下来，还蛮有趣的啊。但是我这边画了一个那个什么睡醒啊，但是其实这个感觉也没有很厉害，对不对？因为那个一大堆东西它都可以画。好，那它比较厉害，最厉害的地方是它可以把你在那个神经网络里头啊，神经网络里头的整个网络把它画下来。好，这个网络看起来有点小啊。还好啊，但是你把它点进去之后，它就可以看到里头各式各样的那个不同的一些资讯。好，那因为这个网络是一个简单的网络，好，那这个东西产生的话，是我在我那个 report 下面的一个TB test 啊，就是那个里头一个东西。好，那真正一般来说的话，神经网络不会那么简单。好，所以你看它这个一个优点就是它这个印出来的东西呢，啊，印出来的东西啊，长得像这样子。你看这是一个简单的那个视觉辨识的网络，啊，它就把它分成好多层，啊，把它分成好多层，啊，所以你看到，啊，感觉这样子好像还好，对不对？啊，只有简单的几个，啊，一般你画流程图可能都比这个复杂一点，啊，可能点进去一看，啊，这个萤幕有点小，啊，所以你看到这边，我要缩小一点啊 ，OK， 所以它的那个网络你可以看到，啊，它那个神经网络，啊，以后可以把它细节弄出来，啊，这个。这样看起来好像并不是很好，但是其实在你的正常工作的荧幕下面，其实看起来是还不错啊，因为它可以把不同的地方点击放大。好，那这边只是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卖点在什么地方。好，那OK， 好，所以等一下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把这种网络建立出来，用程式建立出来。好，那一般人第一次看到那个 TensorFlow 的广告的时候，可能就会想说，哇 ，Google 出了个超级强的东西，可以用你点一点拉一拉就可以把那个神经网络建构出来。啊，你去看那个好像 Stack Overflow 那些上面，还是有人问说，哎，为什么我这个东西我要怎么把那个节点加进去？啊，答案是不行，这个东西只能让你解释。啊，那另外一个需要注意到的地方就是说，它这个东西目前只支援 Chrome， 啊，所以如果你要看这个图的时候，你用 Firefox 是不行的，啊，只能用 Chrome。啊，事实上不是 Firefox 不行，是除了 Chrome 之外没有东西行。啊，对不对？那我比较常用其实是 Firefox 啊。那 OK 好，我就先执行我那个好第一个看，因为我这台目前上面有 GPU 了，啊，所以我尽量让它记忆体节省一点点，还有那个TensorFlow 它其实有几个缺点，我先讲它的缺点好了。啊，目前来说的话，它其实还蛮吃记忆体的，啊，跟那个其他的相对应的产品比起来，其实还蛮吃记忆体的。那据说有人 benchmark 看看之后，速度也不是很快，啊，那它的优点呢，我个人觉得就是因为它背后有 Google 那边，所以感觉好像大家就算是 Google 没有支持它，大家都会支持它，啊，所以感觉是OK 好，那OK， 所以我们就跟着这个，这是那个我的 notebook 叫 TensorFlow Basic， 好，先把那个因为这个荧幕比较小，所以把那个弄起来 ，OK， 好。好，那你第一个 TensorFlow 跟很多东西一样，就是 import 嘛，在 Python 第一个是 import， 那它有一个命名规则，就叫 TF， 哦 ，TensorFlow 的 TF， 哦，就先抢先赢，这个比较好写的。OK， 然后呢，另外呢，要这是我自己今天赶出来的东西啊，今天稍微把它写出来的东西是可以，啊，刚才 TensorBoard 你要把它每次叫出来也很麻烦，好，那所以我这边写了一个小小的视觉化的东西，啊，叫做如果你 Chrome 那个report 的话，好，
如果你是昨天 Chrome 的话，今天先破一下啊，因为这个今天是旧的啊，所以你把它破一下啊。这个 TF 叫 TF dot 啊，意思就是 TF 啊 TensorFlow 嘛啊，画那个它那个树状图把它画出来。OK， 好，进来之后，我们先看一下最基本的。好 ，TensorFlow 跟其他像 Theano 之类的，我觉得跟 Theano 还蛮像的。它的概念就是，你要做什么事情，其实是有一点点，它的目标其实是放在 GPU 上面啊。我们是想要在 GPU 执行东西，虽然它有那个 CPU backend， 但其实你都要假想啊，你是要隔一层东西去执行它。好，所以呢，它基本上的执行的步骤是你要先画一个像树状图啊，树状图这个它叫 graph 的东西。然后呢，画完这个图，这个图有点像是一个程式啊，有点像是一个程式。然后这个程式呢，你再去用一个叫 session 的东西去把它执行。好，那我们先画一个最基本的图啊。这个基本的图是什么呢？把两个输入把它相乘啊。因为我们现在做的东西，大概输入都是像是向量啊，或矩阵或者 tensor 这些东西。好，那我们先这个会不会太小？把它放大一点点。好，所以我们这边首先呢。第一个呢，我们用 TF 先构造一个常数啊 ，TF 先构造一个常数，然后叫做 matrix 1啊，第二个常数叫做 matrix 2，然后呢，两个东西合在一起的时候把它相乘啊，这 MUL 的 multiplication 相乘，好，出来叫 product， 好，就跟刚才讲的意思是一样，这东西呢 product 本身呢，你看起来好像就是那个把两个 matrix 1、matrix 2相乘嘛，好，这样讲也没有错，但是它算出来并不是结果。而是这个运算的步骤，有点像是一个函数一样，所以这虽然说这边是相乘，但实际上它并不会在这个时候先把33跟22先乘起来，好，所以我们先乘起来看看。好，这时候呢，我把这个图画出来，好，你看到我们现在建构小小网络就是 const 1啊 MAT/MUL 啊，这个 CONST 跟这两个 CONST1 是它matrix 1和 matrix 2还有 product 是我们这边 Python 的名字。那我们现在建立的在 TensorFlow 的一个图叫 graph 里头，它自己有给它名字啊，因为我们没有告诉它名字嘛，啊，这 matrix 1是在 Python 里头，你要怎么取都可以，所以它自己给它，因为是 constant， 它就第一个叫 constant， 那第二个没有名字，没有办法再叫 constant， 就 constant 1。好，那这个相乘东它叫 MAT/MUL 啊，就这样子。那如果你想要让它变得比较有自己的名字啊，比较有自己的名字的话，你可以在后面加一个 name 的参数。所以我刚才把这边取名了之后，我就把它印出来啊，你就可以看到这边就 matrix 1啊。可是这样发现也不太好，刚才的东西还在啊，它这边就跑出来了。所以它其实有的东西就是，这边可以告诉你有几个可以观察到的事情，就是第一个，你的 garbage collection 要特别注意，你不是说把那个东西换个名字之后，你在Python把它换个名字，它自动帮你 collect 掉。这边不是哦，它在那个 TensorFlow， 你要想象那边有个 GPU 或者另外一台机器，它有帮你登记。好，那你要是不理它了，你没有名字的话，你把它的名字换成别的内容的话，它还是在那边，它不会被 collect 掉。好，所以要特别注意这个。那第二个，请看这样怎么办？我们现在要做这东西，啊，这一下记忆体就占满，对不对？好，所以我们现在还没有离太远，所以我们现在可以 restart。我等一下会说那个怎么弄啊？好，在之前可以 restart 还好。好，这有点讨厌，就是说这个常常 restart。好。好，所以看 OK， 这样就变漂亮。如果你要把它改成 matrix 2， 然后这边改 block 也可以，好，但是我们先不要做，好，因为还要 restart 很多次。好，那接下来呢，另外一个概念除了 graph 哦，刚才我们画出来的图，它虽然我们没有叫 graph 的东西，但是它有一个内建的 graph， 啊，就是你什么都没有，它有内建 graph， 啊，它可以很多 graph， 但是它有内建 graph， 好，那在 graph 下面你可以有一些 session， 啊，这个 session 是真正用来执行 graph， 啊，所以你先有个 graph。好，那你找出一个 session 来相关这个 graph 啊，相关这个 graph 啊，所以我们要建立一个 session。最简单的建立方法就是啊，你就用 tf.session 建立它。好，建立之后呢，接下来那个 product 就是你就可以去 run 它了啊，就可以去把它执行它啊，这时候才真正执行啊，执行之后啊，对，好，这个 GPU 这种 GPU 它是有点慢了，它是12啊，现在算出来了啊，所以我们花了很大的代价。你看，这比平常 NumPy 你直接算332，直接乘。这边就已经出来结果啊，但是它要做这件事情。那好处就是说你那个可以重复执行很多次啊。不过这个你写个函数比较好啊，但是它就这个基本上因为有 GPU 的关系，所以它必须要变成有一种比较间接的，因为你基本上原因是因为你送东西到 GPU 记忆体比较慢，
所以你必须要一次先把这些都做完了，送到那去，叫它通通去做。好，所以基本上概念是这样子。好，那刚才你看这个东西，短短的一个东西，你要 run 它，你只是要 run 它嘛，你要建立一个 session， 然后再 run， 然后再 close 它，有一点点麻烦。我们可以用 Python 的一个功能，把它3行变2行。好，你看就是那个 context， 然后那 context 这件事情的话，你看啊，它可以少了一个点 close， 好，就是这样子。好，那当然你再另外你要再执行一次的话，你就再建一次 session。好，现在如果再重新执行一次，它就把这个 session 重新再建另外一个 session， 然后再执行一次，再 close 它。好，所以我刚才在这个 graph 下，我们现在同时在一个绿色 graph 下面，我们执行了好几个不同的 session， 都在执行这个 graph。好，所以我们刚才 graph 建立一次之后，可以执行很多次。好，就有点像是函数概念啊。好，不过它就是可以看成像图一样的东西。好，那另外一种东西怎么弄呢？好，这个你可以在 CPU 上面跑。哦，这个是 GPU 版本，但是你可以在 session 下面，你可以去控制它的 device 是什么。好，那我们这边它的 device 其实它有个写法，就是斜线 CPU 冒号0。好，那 GPU 有好几个，那 CPU 都CPU 可能也好几个。好，反正它就是用 CPU 这种方式来让它在 CPU 跑。好，所以这样跑完之后呢，跑一次 ，OK， 你会发现它就跑出来了。好，那这个 with device 的话呢，它会控制到 M1、M2 啊，还有 PD 这些东西，好，它不一样的东西。好，那所以这边基本上就是没有什么好处了，它到目前为止没什么好处，它只是说介绍一下，因为我们要从基本开始介绍。好，那另外一个叫做 interactive session 啊，因为它其实也很鼓励大家在 Python notebook 上跑啊，现在叫 Jupyter 啊，所以它就是一个叫 interactive session。不过这个名字其实是一个我觉得比较像是广告的名字啊，因为其实它的什么叫 interactive session 呢？其实就是 default session 的意思啊。其实它只是 default session 啊，就是你弄下去之后呢，接下来你打 product evaluation 的时候呢，刚才本来要用 session 来 run 它嘛，但是你现在不用特别告诉它什么 session， 它是一个 default session， 它本身没有什么 interactive 的性质，它就是一个 default session 啊，所以你就可以去跑它。好，那当然有另外一个东西你也可以跑它，一样可以跑啊，就是你建立到所有的那个东西都可以跑它。好，那你会发现这边除了这是 EVAL， 那上面是 ROM， 这有点不太一样啊。这是一个主要的差别，就是说，它有些东西，有些你建出来的东西要用 evaluation， 有些东西要 ROM 啊，其实还蛮好分的。但是那个在 SASS session 头跑的话，只要 session ROM 就可以，它有个小小的差别。好，其实反正这也不用特别记啊，因为你如果用错的话，它就会喷出错误给你，你就把它换一个就好了啊。所以这个其实。反正就是特别注意，有些是用 evaluation， 有些是用 ROM 啊，所以这个你可能因为这个原因，它叫 interactive session 的关系啊，所以他们可以慢慢互动。好，那接下来除了 constant 的话，你还可以建立 variable 啊，就是那个变数。那我们今天做了什么事情呢？我们建立一个 state 啊，这 state 它是 counter， 我们把它名字叫 counter。那它可以做什么事情呢？啊，它可以我们定义一个 one 是 constant， 然后呢，我们每一次把它加1啊 ，new value 这个东西是它加1，它是一个符号性质的 state 加1哦，意思就是说，你的 state 改变的时候它会加1，现在并不是真的加它哦，你这读的时候可能会读错，但是它这是一个动作，而不是真的在做它，这是我们在定义它的动作那件事情啊，它动作以后才会做。好，那 update 是什么意思呢？我们把它是 assignment， 把 new state 放到 state 里面去，好，所以这3个是不同的动作啊，然后我们把它画一次看看啊，好，所以它可以先，因为它是 variable 啊，所以它可以先那个有个预设值啊，就是初始值。然后这 counter 呢啊，它每一次可以加1 add， 我们刚才没有取名字对不对？它就直接叫 add， 因为它这个 operator 叫 add 嘛，啊，所以我们这边叫 new value， 它其实叫 add， 所以 add 其实是这个节点，它是做这个动作。好，那 assignment 呢 ？assignment 是把那个，我虽然画这个方向，但是其实是把这个东西啊加到 counter 里面去。啊，因为这个下午才写出来，这个方向应该写个什么，在这边做标记会比较好。总之，它就是把加起来的东西呢放到 counter 里去，啊，放到 counter 里去。好，我们跑跑看。好，首先呢，你看到一些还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就是 IITOP 啊，这个东西是什么呢？它是把东西去所有变数初始化，你的变数要初始化。原因也跟前面讲的一样，因为 GPU 讨厌啊，所以你要做一些事情让他知道我们开始做事情了啊。因为做事情会因为每次都把东西拷贝到 GPU 里去很累啊，对电脑来说很累，所以你要特别告诉他真的做这件事情之后才可以做。好，所以我们把一开始我们 IITOP 之后呢，我们就帮他计算一次，它就印出来，它现在是0，
好，然后呢，我们让它 update 300次，啊，你可以猜一下结果大概多少？好，这是我们算一下，很正常，啊，就是300。好，我们再 update 300次，啊，它 state 就是600。这个感觉就有点重新寻找回来你以前刚开始学程式乐趣，就算一个简单的东西，啊，其实没有很复杂，就算很简单的东西。好，现在有一点点比较有趣的东西了，好，稍微让人兴奋一点的东西是 station 它可以平行运算。好，我们刚刚 update 的定义出来，对不对？我可以把这 update 乘上10次，可以同时传它10次。好，现在它的值是600，对不对？同时传它10次，你看，好，每次变601，就是把600加1做10次。好，那所以你这个 update 可以做很多不同的，我就说你可以把很多不同的东西把它同时一起做啊，它可以很快做平行啊，这是它第一个小小的优点。OK， 好，接下来呢，我就直接用这个东西，我本来想说先示范一下，好，就是说这个还是要这样 ，OK， 好，那接下来我们要真的去建造一个比较好一点的网络啊，这个 Wix 啊这些东西的。好，你可以看一下，我把它建造出来之后呢，我现在出来的网络现在有点乱了啊，现在有点乱啊，因为我刚才那个东西还没有删掉啊，它是一个比较，OK， 好，这个看我能不能把它移到右边去，有点困难，好，就看不到那个网络，好，所以你就发现你前面变数不删掉的话，它就会有一个问题，就是它东西会变很多，好，不过没关系。我们试试看，来 init 前面刚才新建立的变数好了，好 init 之后你去跑一下，发现失败了，为什么？原因是它的那个 initialize all variable 这个东西，它只吃你在建立的时候，它会去只吃它之前已经定义过的变数，那我们后面定义变数它就不 initialize， 所以这有点骗人，对不对？它是 initialize all variables， 不是它是 initialize 以前的 variables 啊。好，所以你要这边做还不如啊，与其刚才做那件事情，你还不如就直接，我觉得还不如就直接打这个东西了啊。你这个反正每次都要那个你的意思是所有变数对不对？不是那之前的变数，所以你真的要做之前变数，所以不如你就直接打这一行。我觉得帮他取名再做其实是浪费时间啊，不如你就直接做这个就可以了。好，做完这个之后呢，还是失败，为什么？啊，好，我这边重弄一次，好 ，initialize。我知道。好，为什么呢？因为我这边还要打个 run 啊，不要忘记这边还有一个 run， 啊，这边还有一个 run 啊，所以这个其实真的是脱裤子放屁这种东西，你看，好，反正你要做的事情其实都在这边啊，然后 OK， 这样就算出来了。好，我们这边要弄一个秘籍啊，就是把前面的东西删掉，不用重开机，好，这实在非常实用。好，所以我做的事情其实做了几件事情。第一个事情就是把那个 graph 重新定义一个新的 graph， 然后你再把那个刚才的 session close 掉 ，interactive session close 再弄个新的，其实是这样子而已。好 ，OK， 我们重做一次。好，这时候你的图就清爽多了。好，这是我们刚才新的图，你会发现它就清爽多了。好，然后呢，这个因为我们这样写，所以就不用再做特别多的事情。好，就把它真的算出来。好，那这个东西呢，刚才这边的程式码的重点在于说，你有一些变数会和其他变数有关，那这时候你要怎么 initialize 呢？因为还没有 initialize 之前，那变数不存在，怎么指定给它呢？我们这边是要把 weights 跟 w2 是一样的东西，那 w twice 是 weights 乘0.2，可是我们说了 weights 你在还没有 initialize 之前它不能用，好，那怎么办？它就加了这个东西，好 weights 点 initialize value， 好，然后呢，你加了这一行，它就知道等一下要做这些，所以你所有东西都要在之前先定义好你要操作什么，一步步告诉他，他到该做的时候他帮你做完。好，那你还可以，如果你想要知道所有 variable 长什么样子，你可以用 tf 点 all variables 去看一下，啊，你就可以把它的，它有每个东西有个点 name 的东西，你可以把它 name 印出来。好，那另外来说，我们刚才做的事情都是 variable 啊 state， 你都事先把它先定义好。可是我们常常要喂给它吃东西怎么办？我们要喂一些新的资料，比如说你要做图片训练的话，那你要每一次给它不同的图啊，你不可能每次都先写好嘛。好，那不可能先写好，然后再建立，先把图 load 好再建立 graph， 不可能嘛。所以它有一个叫喂资料管理叫 feed。好，那这东西先放一个叫 placeholder 的东西。那 placeholder 放进去之后呢，它就可以
以后你就可以把东西再喂进去给它就没有问题了啊。所以这个基本上长得像这样子啊。好 ，OK， 所以它是基本上其实这几个概念。好，那我们现在接下来就真的要跑那个一个神经网络来训练它了啊。